斯堪尼亚沃尔沃喷油器油嘴压力行程测量及密封测试工具。下面介绍一下使用方法。先将喷油器固定在台形上，用专用工具拧松油嘴压帽，将油嘴部分安装到适配器上，拧紧油嘴压帽，将适配器装到消焰器上，测试压力是否在范围内。衔铁行程测量方法：先用专用工具拧松电磁阀压帽，取下电磁阀，用专用工具拧松衔铁盘螺丝，取下弹簧，重新装入衔铁盘，用测量工具安装铅分表，铅分表归零。此时数据为 A。第二步，拧松停杆，取下停杆，将测量工具放于衔铁盘上。向上顶阀芯，此时数据为剩余气息 B，A 减 B 为衔铁行程。阀芯密封测试方法：将专用工具安装在喷油器上，安装气压表，测试阀芯的密封性。工具使用介绍完毕。